哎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欧洲快车模拟二。接下来是玩一下由 Senex 制作的这一款沃尔沃的 FH202。这个车的话也是相当精致的一款车了，它也可以算是一个吊针神器。就我是感觉还是有点吊针的，具体我也没刻意试。然后这个车的话是一款免费的 mod， 我记得之前有一款免费的 FH2020 是 Senex 和 KP Truck Design 合作的一个车，就我不知道这两个车之间有什么关系啊，就中间什么瓜我也不懂啊，玩就完了。然后这个新的 mod 的话，给我的感觉就是它这个液晶仪表效果做得更好了，这是很明显的。轮圈是这个 mod 自带的，包括一个米其林的胎，大概就是这样。这次改了一个还是比较高配的车。540马力发动机，这是三升最大马力，配合的一个双离合的变速箱。我本来这一套是打算去拉冷柜的，但是运气不好没接到，那无所谓了。然后这挂车的涂装是一个叫 E3 Speedition， 不会读，就这一家公司是一个在丹麦和德国中间，就是国界边上的一个公司，它主要应该就是做德国和丹麦之间的运输的。公司年头也挺长了，行，正好这一次也跑丹麦，这次从丹麦的科林往北跑，也顺便来看一下常客里边这一段啊，然后再往北开到奥斯陆，大概就是这样，要坐一段船。但实际上现实中的话，你坐船坐到哥特堡，然后再往这边开，是不是一个更合适的选择呢？或者直接欧登塞这么绕过来？就不知道现实中这一段一般会怎么运。游戏中那就跟导航走好了，嗯。就感觉这么跑绕圈，而且还高速走的还少啊，无所谓，行，打个活可以格外注意一下它这个液晶的仪表。它新的沃尔沃像就是会有那种你去看它的转速的针儿，以及后边的数字，它针儿所在的地方数字会高亮，这个在之前那一款 mod 上就没有，包括时速表也是，看起来后边好像没有速度一样，但实际上你速度上去了之后，它就会显示到那儿。然后其他的就是一些其他的模式，大概瞄一眼，别的没啥了。这还是很精致的。这个 RNA 是什么东西？档位吗？这个按钮和旁边属实是有点不太，就是分的不太清晰，不是很懂。整体还是沃尔沃的味儿啊，当然换什么车都不能影响我养猫啊，前补盲镜我是忘了装了嘛啊，那既然没有就算了，走。这车声音也是自带的，就这一款 mod 带的，它貌似是由 Kiki 帮我们做的。双离合的话就是换挡巨快，快是一方面，主要是它动力不会中断啊，毕竟两套离合同时干活，它不会像 AMT 一样，你先需要把动力切断掉，然后再接上，它可以同时。但是游戏中给我的感觉就是，它这个变速箱做的是一个换挡转速特别，不是转速，换挡速度特别快的 AMT。我估计游戏里边是这么一个逻辑，我没查证过呀，正常看一下变速箱的那个文件就知道了，但是我没研究。开起来感觉不香，就给人感觉就是说降档太快了。哎，对，你看降档补不补油？哎，补了。那其实 AMT， 其实双离合降档补油也会补啊，对呀、啊。但给我的感觉就是补，好像不那么对劲儿。毕竟这游戏应该是没做 AMT， 不是没做那个双离合变速箱的数据的，就它没有参数可以往里套 ，AT 都有。那我估计应该就是直接把 AMT 的换挡转速，不是换挡速度改得特别快，就营造出了一种动力不会中断的效果。啊，当然这只是我的猜测，因为我记得之前的沃尔沃双离合的 mod 就是这样的。但这个车，其实给我的感觉还是比之前的双离合要舒服一些的。这猫好像不太信。这期现在开到两个，就轮渡那个地方，内饰也算是高配了，座椅也是高配的。毕竟三轴本来就是打算用来拉冷柜的，
本规其实主要还是受后重量的影响吧，这地板油都感觉有点别扭，踩的少还行。它真的是挨个档换，我不知道按双离合的逻辑能不能跳档啊，应该也是可以的。但是如果是说动力不中断的情况下能不能行，我还真不知道。小车档太少了，小车六个档七个档也试不出来。就我感觉双离合这个原理，要是说动力不中断的情况下跳档换，好像还不行。具体不是很懂的，毕竟是12个档的双离合。其实要是不用地板油加，不好意思，不用地板油提速的话，它这个换挡还是挺自然的。毕竟双离合升档还是会很顺的。我开灯了吗？应该是没有。按理说丹麦，我操，差点干翻了。按理说丹麦这边应该是要开近光的白天，但这时候有日行灯，日行灯有归有，但是它那个挂车应该没有失控，那还是得开哈。啊，对，连续变两个道，这边限速80，仪表上还有一个80的限速的提示。液晶仪表能干的活儿多呀，也挺好，主要还是。比较自由一点，方便后期再去改一些东西。毕竟是块屏，可以改 UI 啥的。定速定个834，前边有侧风，但这游戏肯定是没有那个侧风相关的物理的。啊，对，注意看刚才定速的时候这个针儿，它两边应该就是定速可以上下浮动的区域，我设置的应该是5公里。我记得看这个车的那个你咋的了，叫人追尾了，这什么情况。就是看 MOT 发布页面上的图，它这个地油量还有一个显示，就会把这个整块屏铺满，直接显示在中间。我靠，这个瞬时油耗是真实的吗？还是下坡？下坡吧，那瞬时11个油。我直接感到震惊。就这么看它这个也挺直观的，就是巡航的上下的浮动的速度。这天瓦蓝。车这么省油吗？多少吨货呀？19吨奶粉，这在欧卡里边也不算很轻了。哎，我压线了。19吨的话，车祸总重也就30多呗，30出头，20、10、35到不了吧？我也不知道这车多重，这皮子多重。这应该已经过那个奥胡斯了，就这段高速。它比常客的比例还是要小不少的，很快就跑到了，但还是觉得欧卡里边看起来更自然一点。这次我打了一个草和树的补丁，所以它会应该是会更细致，写的是什么 4K glass 4K tree 什么的，按理说应该会更细致。我目前平均耗22个，这也就是出货场上高速就这么省。但我感觉这车油耗还是比我预想的要低。就你真的，你这平路巡航17个油啊？前面应该有一点小上坡，要不就刚才下坡。但我感觉这车如果高速上就是平路巡航的话，怎么也得在22啊，这是比我预想的要省。而且540马力，虽然车不重，
好像还不用降档，能维持住速度都不降。80、12档、1000转地板油、31个，我操，地板油才31个，这是真实的吗？我其实可以关一下巡航，下坡提前滑一下，反应慢了，没事儿，这压线了。老不玩欧卡，总是压线。注意力专注一点就好了。我一直在看风景，我在想，他这个地图和常客到底区别在哪儿？为什么常客的那么别扭？哦，对，中间那个树啊，挺贵呢，10000欧呢，我操！我也不知道他这个是什么材质的，反正游戏里边赶上需要10000欧，还有一个50000欧的版本。我觉得要是有晴天娃娃的话，我整一个也挺好的。动画十分丝滑呀，这个草看起来好像确实自然了一点儿。我没细看，不知道细看会是个什么效果。几点了？落日5:16，对，那这边落日会很晚，就目前比较像国内下午的感觉，夏天的话。其实现在5点多也算下午。嗯，金拱门加壳牌加油站，行，目前平均油耗还是基本在22个左右。我估计我这一趟目前这个油耗应该是最低的了，之后坐的船过去到瑞典，那就够呛能维持住这个油耗了。那边路没有这边好跑，好歹是一条高速啊。哎，这毛好白呀，天上的云也好白呀。应该不用关巡航，能继续巡。我比较懒，根本不想减速。要堵一下快车道的车，当然快车道也不快呀，这好像没有比我快多少。Polar Line 这算是极地线，这么翻译的？那这车是不是跑那个北欧北边的车呀？我们速度一样了，你小车能不能稍微开快点？我不想动速度，你超过去呗。尬住了，那我给点油吧。他减速了。哦，前面有弯儿哈，关一下巡航。也是个沃尔沃 F74。这好像并没有坡儿，巡航好像也不需要关。这是真省油啊！下坡溜个车，好像快要到伦敦了，跑挺快呀，先过去。隧道的光照还是不太对，我靠，这溜可溜得够远的了。直接溜到前排匝道都不是问题了。这车速比也比较小，后桥好像是264，然后加超速档。平均号19个，这要是考虑到海拔差的话，其实。我估计这边海拔会比我始发的地方要低一点，不然这个油耗太恐怖了。
这边日落这么早的吗？这才几点啊？6:28。毕竟这是丹麦哈，也不是在北欧，也没有什么不对。阿罗，哎呀，感觉我坐好高啊，那高的那后视镜在我下边，但是让你看方向盘这个角度好像还正好，其实也没啥问题。这后视镜我没调嘛，好像没调，问题不大都是。快到了，这个秒将迟到。这发动机制动可爽了，就这个降档速度。看着挺吓人的，应该还有点距离。这还有不少呢。咋的了？怎么堵住了？19:9，可怕！行，电子手刹，它应该会有自动驻车什么的。就前几个档都不用很高的转速，基本卡着1000转就行，它的劲儿还是够的。手动升一下，呵呵，不行，比我先看不下去了，给我自动降档。至少1、2、3档没啥问题，再高可能还是需要一个正常的转速的。它换挡转速也挺高的。那基本1600才换，哪怕有变速箱节能模式也是。能上个10档，这速比这50、10档有点极限。然后可以改个变速箱数据，让它用900转，能改。但这样跑50才30个油。主打的就是一个省油。前面在道路尽头左转，主打的就是一个省刹车片，非变速箱了。过去歇着吧。Cargo， 哦，就直接在这儿了，开不到船上了。那高速20个油，邪了门了。哎，猫猫在看海。我操，哪个呀？啊，这个。还有呢？有没有更近的？耶，搭乘3小时忘了熄火了，没事，我每次都不熄，这游戏里边不会计算油耗的，没关系。前面找一个地方歇一会儿。其实按理说坐船这一段应该就算歇了，就现实中不用再歇了。看一下，要掉个头，看看灯。灯怎么范围这么广？你远光灯，嗯，
怎么走的？挺紧凑啊。啊，不过这边船的话，我估计也就是单向房车，一般也不会出现两边都有车的情况。其实问题也不大，单线公路，径直干出去呗，是这样的。远光，这个照射角度是对的吗？怎么这么宽？打了一个那个灯的 mode， 又开出去了。在这儿你停会儿。我突然发现有什么不对。Norwalk， 啊，这边是挪威呀，不好意思，瑞典我不是故意的。他休息区在哪儿？这不人货场吗？哦，这就这点位置啊，停在灯底下好了，给你倒一下。我的车开得非常的柔和呀。主打的就是一个柔和，这确实该调镜子了。哎呀，嗯，看不着车身都，这看到一点车身没啥问题，这完全看不到才有问题。这是什么？这个光线我看不清这个镜子。先这样，一会儿再调。耶耶！打的手打麦克风上了，我的左边耳机线缠我胳膊，我靠，捋一下，揉方向揉不动。行，那基本就这样吧，停歪了，我给它摆正。那这一个位置够停俩车的。下边竟然是日行灯，正常不应该是雾灯吗？雾灯、转向辅助灯什么的在下边，可能是我改灯的时候改错了。它的下边可以调功能的，也可以调什么近光、远光，就下边俩小灯都可以的。OK， 那么这一期就先开到这里了，下一期的话再来继续。啊，还有396，这有点要命了。这都是小路，不过看起来18呀。这真不一定是小路，但我估计小路。竟然还有收费站，那就是在收费站的小路没有问题。那么下期视频再来看吧，奥斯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